现在的年轻人哦，真的不容易，要买房，还有养孩子哦，3个小朋友，真的不容易。邱先生讲多简单哦。以咱这年纪来讲，因咱国要愿意生3个，一定是，这应该国家都爱颁奖状，对，很厉害，这很厉害。好，那我想了解的是说，邱先生你怎么找到我们的经销商？你怎么找到他的？我主要也是上网搜寻，然后找到周老板。真的？对，然后周老板其实过程中很客气，因为我的需求一直在变，是。那老板都很有耐心的一直回答我的问题，是。对，所以包括到现在安装好，很满意，是哈，很满意。对。那我们今天呢，本来应该是我们周先生跟你周老板帮你说明了，不过我今天既然来了，我们业主都还没有使用哦，完全都还没使用，对吧？好来。这个首先这个不用讲啊，来，请自己开。对。你现在是开箱的感觉呢？对哦，新的哦，开心。开心吗？跟刚才之前换装之前，其实就是我们这边是在学校旁边嘛，是。那还没装之前，其实都听得到。来，弟弟来，听得到幼稚园的声音，对，听得到学校的声音。是。那现在其实装了这一个。可以说完全没有声音。好，马上关起来。好，小朋友很可爱。好，那除了这个之外呢，我们还是有一点让小朋友呢有一点限制的。好，像我们这有一个开口限制器，这要把它拉开来，然后打开来，然后呢，它就有个固定在这个地方。哦，所以就打不开了。它就打不开了。哦，所以你可以通风，但是小朋友出不去。也比较安全。对。哦，好。第3个呢，这个也很重要，这个叫防夹。这个呢，倒过来的时候呢，它就打住了。哦。你这里就不会夹到。哦。对吧？好，以前的话呢，我们都小时候常常在这边压夹到，怕夹到，有没有？对，没错。可是呢，我们现在有做一个防夹，在这个地方。哦。其实呢，有些配件，好像中间有个主风板啊，它塞在中间。但是呢，你如果要洗或者你要拆的时候，就要把它拿开。好，要把它拿开它才拆得出来。好，这个也要跟你说明一下。好，那我想呢，这也是很不一样的地方。接下来我们看另外一个房间。好，那再请你打开看看。就是隔壁的冷气的声音。对，其实你会发现呢，这个房间几乎你开不了窗。没办法，你一定要开冷气。对，因为呢，它吵你，你也知道。再装一台。对，再装一台是怎么没关系啊？可是你把窗子给防护好就好了。对。不过我觉得，这次呢，周老板帮你做的呢是5+5的玻璃，应该是绝对没问题。那你有什么要讲？特别要讲的？正新的产品其实它稳定性跟那个良率是蛮高的。就是做好之后，可能就是售后服务，业主那边也是可以省掉很多时间。那我们安装工班也可以省掉很多成本。对了，这个其实周老板也就是在讲，就是说其实1分钱就是1分货啦。其实你的东西呢，质量如果够的话呢，其实是不用花太多力气跑太多次的。对。那无刚好你维修一桩2桩，其实讲来对那个厂商来讲，其实他们就不划算。其实刚装好到现在，其实到现在还蛮惊讶，就是感受很深。就是隔壁是学校，然后到现在其实都没有声音，对啊，所以品质很重要，真的很重要。谢谢。好，我们谢谢业主今天帮我们美颜也谢谢丰隆的这个周老板。周老板，我看你呢，我大家拢算故意，你无相信，我看你的朋友就讲你无相信，咱拢故意会使。好，那我们节目就到这里哦。我们是勾引一起，好，我们就到这里了，再见喽，拜拜。谢谢。